距我国台湾仅190公里，菲律宾增兵巴丹群岛，背后究竟有何考量？2024年，菲律宾在南海的举动更加具有攻击性，疯狂挑衅我国，甚至还打算利用巴丹群岛介入台海问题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，在观看的过程中，不要忘了点赞关注。巴丹群岛。巴丹群岛隶属于菲律宾，是该国最北端的领土，行政上属于菲律宾巴丹群岛省，其北部隔巴士海峡与我国台湾省的兰屿相望，南隔巴林塘海峡与巴布延群岛相望。巴丹群岛一共有50多个岛屿组成，其最北部的岛屿是雅米岛。雅米岛位于吕宋火山湖上，属于无人岛，岛上覆盖有芒果树和棕榈树。该岛距离台湾岛约142公里，与兰屿相距约99公里，与菲律宾吕宋岛相距约200多公里。巴丹群岛最大的3个岛屿分别是伊巴雅特岛、巴丹岛和沙坦岛，这3大岛都属于有人岛，其中伊巴雅特岛面积最大，是菲律宾最北部的有人岛。该岛与巴丹岛的距离约32公里，设有伊巴雅特市，该市是菲律宾最北方的城市，人口约有2988人。岛上种植有大面积的凤梨和棕榈，其南部有一座机场，是巴丹群岛仅有的2座机场之一。巴丹群岛整体呈现哑铃状，是一座火山岛。该岛最高处是伊拉雅山的顶峰，海拔约1009米，该山是一座活火山。巴丹岛的西南方是沙坦岛，二者相距约4.5公里。沙坦岛形似核桃，南北长约10.7公里，最宽处约为5.4公里。岛上居住有1637人。该岛位于巴丹群岛的最南部，与菲律宾吕宋岛的北部港口阿帕里相距212公里，与巴布延群岛的主岛加拉延岛相距103公里。沙坦岛与沃荷斯岛以及德奎岛共同构成了沙坦市。巴丹群岛上的居民与台湾兰屿的达悟人同源，两边居民在礼仪、穿着以及饮食、民俗等方面极为相似。不同的是，兰屿位于我国台湾外海边陲，保留有较多的传统文化，而巴丹群岛自16世纪以来，经过了西班牙、美国和菲律宾等国的统治，西化程度较高。巴丹群岛扼守巴士海峡，该海峡是我国南海进出西太平洋的重要通道。巴士海峡平均宽度约185千米，是我国与菲律宾的分界线，是广东、海南、港澳地区由南海进入太平洋的最方便的途径。因此，该海峡也是世界上最繁忙的水道之一。我国海军进入西太平洋，一般也是走巴士海峡与宫古海峡。此外，在巴丹群岛与巴布延群岛之间，还有一个巴林塘海峡，该海峡宽约82千米，最深处可达2000米，可以通过各类舰船，是南海进出太平洋的重要通道。而巴丹群岛正位于这2大水道之间，其战略价值十分重要，是美国第一岛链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巴丹群岛在历史上多次易主，其主权十分混乱。菲律宾对该群岛的占领是在2战后，当时美国从菲律宾撤军，局势混乱，菲律宾独立后趁机占领巴丹群岛。菲律宾增兵巴丹群岛。与中国建交的一个重要前提就是认同一个中国原则。菲律宾总统马斯克在1月24号刚刚重申坚持一个中国政策，转头就暴露了2面3刀的本性。2月6号，菲律宾国防部长下令该国军方增加在巴丹群岛的部队和建筑数量。2月7号，菲律宾防长视察巴丹群岛的海军基地，并宣称要在这里开发更多的基础设施。此举意在强化该国在巴丹群岛的军事部署。2023年8月，路透社曾报道，美菲正在就巴丹群岛的民用港口建设进行谈判。文章指出，美国在以人道主义救援的名义进驻菲律宾之后，再进入这个距离台湾不到200公里的群岛，势必会加剧台海的紧张局势。在美国不断挑动台海局势之际，菲律宾增兵巴丹岛已经有介入台海问题的意向，这从该国以往的行动中也能看出端倪。2023年2月以后，菲律宾全面倒向美国，不但扩大了美军对军事基地的使用权限，还将数量扩展到9个，其中3个直接面向台岛。2023年，美菲举行了肩并肩联合军演，巴丹群岛也在军演范围内，美军试射了海马斯火箭炮。可以看出，美军要利用巴丹群岛的位置来扼守巴士海峡，同时美军也计划在该群岛设立海军基地。如果美菲在巴丹群岛部署海马斯火箭炮，那么可以将台湾南部的部分地区纳入打击范围。
如果台海局势有变，那么我军将面临来自巴丹群岛的直接威胁。即便是和平时期，如果美国在该群岛部署雷达等监视设备，那么也会对我国的正常巡逻等活动产生一定的威胁。3. 菲律宾此举有何考量？菲律宾增兵巴丹群岛可能有2方面的动机，一方面是为了讨好美国，向美国表忠心。菲律宾曾经是美国的殖民地，美军基地的存在使菲律宾在经济和军事领域对其高度依赖，国内存在着大量亲美势力，而且美国为了推动亚太战略，不断拉拢东南亚国家，菲律宾、越南等与我国存在领土争端的国家是主要拉拢对象。小马克思上台之后，迅速修复了美菲在杜特尔特时期出现的裂痕，可见美国在菲律宾的深厚影响力。而这一次增兵巴丹群岛，很可能是该国亲美势力与美国的又一次合流。第二是为了制造与中国对话的筹码。在南海问题上，菲律宾已经黔驴技穷，尽管该国不断炒作舆论，甚至试图引入域外势力，也无法改变仁爱礁、黄岩岛实控权属于我国的现实。因此，不排除菲律宾想通过打台湾牌来迫使我国在南海问题上让步。我国的回应十分明确，台湾问题是我国绝对的核心利益，是不可逾越的红线和底线。希望菲律宾能够认清现实，谨慎行事，避免被人利用，祸及自身。